六聊世纪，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六，今天要来看不列颠人对上印度斯坦。那眼尖的观众应该发现了，这张地图是特别的比赛地图。那玩家呢是 NBL 对上黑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黄色是不列颠。不列颠的话，吃羊跟驯服动物有这个加成啊。那一般的话，你们吃羊都是六人去吃哦。那不列颠的话，可以五人吃就可以了。但是吃猪的话，我还是会建议到八个人去吃猪。哦，这样采集速度的话会比较稳定一些，那肉量比较流失这么多。那你看各位高手也是这样子哦，都是八个人在吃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啊，你看这边也是，不好意思，你看都会自己积在这里，九个人吃啊，差不多，反正最少就是要八个人吃。好，那我们继续来讲不列颠哦。不列颠的话，它是全游戏里面工兵射程最远的文明哦。哇，这张图是杀。14只的火鸡，这个是要吃到帝王时代了。哇，这张图是比赛地图，所以感觉很像阿拉伯。那我们顺便来介绍一下这张地图。这张地图它是中间有一个池塘的地图，那里上面有少量的鱼哦。那这个鱼可以不去算了，因为这个没有必要去吃哦。除非你打什么马来啊，这个渔网可以一直吃一直爽，才有必要用到这个鱼虎。不然你去出这个渔港去盖渔城出来，绝对是亏爆的。但是也不好说啦，也可以把它当黑森林打。但我个人认为哦，你前期都已经有这么多的这个资源哦，再去出这个渔港也是可以，但是会有风险哦。因为这个湖就表明了，就是你要投资渔网去吃这个鱼哦。所以我觉得像是马来或是日本可以考虑啦，但是就是没有必要一定要去这样打。好，那来看一下这边的地图，边边角角地图都会这个冶金跟石头，石头跟黄金哦都有，但是数量并没有那么多。但这边黄金气势没有到非常多的，那有一点算是那种你这个决战打完了，就不要再继续打黄金兵了，就是黄金兵、垃圾兵抢的文明哦，打这张图会比较优势一点。但是也可以像黄色哦，这边 NBL 选择这个不列颠。不列颠的话，吃这个火鸡哦，速度就非常非常的快，就可以考虑一下选这个文明，在前期哦可以做到一个不错作用。那这张图啊，这个鹿也是非常多，所以你即使玩不列颠哦，也可以考虑玩这个蒙古。蒙古吃肉的话，速度也超快的，所以打猎来说，我觉得这是个不错的选择。好，蒙古，目前看起来这张图还是可以照着阿拉伯的打法去打就可以了，并没有什么太大的特别之处。不列颠除此之外呢，他前期可以获取这么多肉，可以尝试考虑打这个棒棒哦。他已经打了，棒棒已经在对面靠对方的路啦！哇靠！我才刚讲完啊，他的棒棒就出来了。不好意思，前面讲解讲太久 ，NBL 直接一个强棒出击，热血开靠。那有一些没有玩过《世纪帝国》的玩家们就说：“为什么他不用这个刺头去打路呢？”因为刺头是因为游戏平衡的关系哦，所以去不能攻击对方的路哦。那只要用这个军事单位哦击倒这个路了之后呢，这个路哦就没办法去采集食物了，肉直接归零哦，直接变成背景啊，可以直接变成那个大家熟悉的那个猎人小屋上面的画啊，那个路就会变成这样子。就是这种感觉啊，所以哦，这个鹿哦，如果你真的要吃的话，如果你怕对手打过来的话，可以提早去用这个村民把这个鹿射死，那至少它会变成肉。但它变成肉块的时候，也会因为时间的消逝哦，这个肉也会慢慢的消失，就是肉会腐败哦。所以《世纪帝国二》在这方面的细节哦是做得很好的，可以利用这些小细节拿到一些优势哦，跟一些细节上的操作。所以《世纪帝国二》为什么这么多人玩，就是原因之一哦，就是它的一些细节方面真是设定很好。就假如以四代跟二代比起来，像四代的一个工兵哦是没有弹道学的，就是每一个工兵单位每个都是神射手，每一个都是黄忠哦，怎么射怎么准哦，不然就马代，哇，那射的准度跟鬼一样哦，比这个二代有长工兵的弹道学的长工兵还要准，真的很扯。所以我觉得《世纪帝国二》会这么长红下去也是个原因哦。不过我最近有打算哦，要去做四代的影片，因为我本身其实在四代刚出来的时候有打到全世界前200名，
所以我觉得应该可以教一些世代的观念哦，跟一些学习的方式哦，好让这个世纪帝国频道再慢慢做起来一点。那我之前也有跟一堆，我这好像有跟邪龙打过诶，四大，好像跟他打波三，我只赢了一场，然后输掉两场，那一场我也是全力进攻，哇，这有点老人江湖了。好，我们回到比赛上，结果印度斯坦黑亚这边虽然没有出任何兵哦，那棒棒也是随意的骚扰。那这边很顺利的上到这个城堡时代了。好，以上这个城堡时代这边村民只能极力反抗哦，啊，赶快打一打，赶快跑，赶快跑，不行不行，这个再打下去可能会头破血流。那印度斯坦呢，这个文明哦，它在城堡时代会比较厉害一点，因为印度斯坦它的村民是造价非常便宜的，全游戏村民最便宜的文明就是印度斯坦。黑拉可能是想要利用这个种族特性哦，赶快打出他最大优势的一个时代。那他这样打法也是可以的，因为这张图并不是阿拉伯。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阿拉伯的话，他要直城是非常困难不好围的。那在以前的版本来说，像还没有世纪帝国决定版之前哦，阿拉伯的树都很像这种很好围的地方，很容易就围起来。那决定版出了之后，虽然还是有段时间哦，这个树木还是非常的茂密，很好围。但之后的版本哦，阿拉伯就没这么好玩了，所以要直城是非常困难的。那这张图就是有点像以前的阿拉伯，非常好围哦，你只要随便围个几下就可以围死了。你看这边都是树，你只要围一下围一下啊，所以这个顶多被这个黑暗时代的棒棒绕进来哦，好，顶多就这样子而已。所以直接打直城，我觉得算是非常明智的选择。刚好印度斯坦又适合农，但是不列颠这个文明也是哦。他上城堡时代也是农都很快的文明，因为他的 TC 造价是其他的文明一半哦，所以他今天就算他这边时代输大概快两分钟也没关系，他一上这个城堡时代也是可以马上快速开上3 DC， 然后再继续爆自己的农田出来哦，所以经济上来说并不会相差太远。好，那是这边有出长枪兵想要来这边支援棒棒哦，让这个刺猴没那么好过一点，因为其实现在三只刺猴只有五攻而已。第一到了城堡时代，这边武功直接硬打可能很危险，而且这边是高打地，但是肉马有一个血量优势在，好，这边硬吃，好，吃掉之后棒棒只有四攻硬砍 ，OK， 砍爆，好的，好，不好意思，我更正一下，棒棒是打不赢刺猴的，这边刺猴只有四攻，但是刺猴它的优势就是优势在它的这个武功伤害，那血量其实跟棒棒差不多的。我刚刚突然在想成把那个棒棒想成装甲步兵了，装甲步兵的话他就打不赢了。好，那来看一下这边开始撒农田咯， TC 三个 TC 也开一下，你看这边印度斯坦算是直城，但是他第三个 TC 开比较慢，最主要原因是因为他的肉没办法跟上他的 TC 的产能，所以他不能想开多少 TC 就开多少，不然你开来 TC 也是白开哦，结果可能只有一个 TC 在运转，两个都在哦没办法运转状况，所以这个木跟肉量的取舍就相当重要。你的肉有多少片田哦，就是等于你的木材的库存量的概念。那你的木材要够多才可以种田，好，不然就是要吃鹿。但是刚刚 NBL 这边烤死了非常多的鹿，所以导致黑亚这边只剩下两头鹿可以吃哦，非常的亏。他至少烤掉了快要六七百的鹿肉。那这边反而是 NBL 这边鹿肉吃好吃满，只有两只鹿在落在外面而已。那目前两边打法都是属于一个偏农的一个玩法。好，那 NBL 上第城堡时代之后，马上3 TC 也开下。那目前看起来 NBL 还是稍微有点落后，毕竟落后两分钟还是有点远。但没有关系哦 ，NBL 这边马上加速，先点下这个二级伐木，然后3 TC 想要全力运转。好，那这个还没有按，好，开始按。好， 3 TC， 哦，不止3 TC， 4 TC， 这是什么意思？是4 TC 吗？对，我刚没有收到这个，哦，四 TC 耶，哦，这个有点狠。好，但是这个张地图跟我们刚刚讲的一样，算是需要决战地图，因为你这张地图在外面的冶金是几乎很少，就只有这么一点点而已啊。那这里也是，不像阿拉伯可能还有两撮冶金、两撮冶石之类的，那基本上全部石头就在家里了。那家里要守好，然后赶快打上一波打垃圾兵，或是直接强推一波是比较明智一点的。啊，这张地图拖越久，垃圾兵就越强。
好，那来看一下这边四 TC 运转速度非常快效，非常高效。但是这边你看有断村哦，这边哎，这边断村，哇，这边有点小小失误。你看 TC 盖的太多，就会有这个问题啊，很容易就会容易断村。但是哦，如果真的要爆经济的话，还是要四到五个 TC 哦，直接去爆这个经济会比较好一点，不然这个经济是很难爆的。好，一到了城堡时代之后，黑拉也点下这个轻骑兵的升级。轻骑兵的话，这边升级是可能是要来打这个刺，打这个僧侣。因为现在这个时间点，两边都可能要想要去小地图、哦、找这个遗迹哦，去夺取遗迹的一个动作。那遗迹目前这里有一个，左边这里有一个。那目前哦，已知的两个遗迹是这个两个。那如果要小心防守一下的话，这里遗迹拿了之后要赶快防守。长枪兵只有一只，可能很难守。但这边黑拉有升级轻骑兵这个细节，长枪兵应该是也是打得赢的。但是这只僧侣可能要抽了两刀死一只。我看到，这就是升级轻骑兵的威力哦。连这个长枪兵都可以打得赢哦，但这边回头打这一下有点伤啊。虽然是让满血去打，但是也是顺利靠死一只长枪兵。那这边自己就去偷偷去拿这个遗迹了，哇，相当心机的。那除了拿右边的遗迹之外，左边这个遗迹也准备要拿下来了。那克里亚这边夺取遗迹的进度算是比较好一点的。好，这边想要来戳，结果直接反被黑拉这边直接招降回去了。这个长枪兵直接叛逃，好，直接变成一个背骨仔。好，那现在有背骨仔的防守，想必 NBL 应该不会想要出这些刺头去阻止黑拉去拿遗迹。那所以相对来说，这个地图有点像是经济场这种感觉，就是这个遗迹在后期是非常重要。哇，这个刺头又被抓到了，抓到这只僧侣哦。因为很像经济场的关系哦，地图资源上非常少，甚至比经济场的资源还要少。所以前期在捡遗迹这件事情就显得格外重要，因为你只要一没有遗迹，后期没有黄金可以跳，很容易就会弹药两绝，没有黄金就只有被挨打的份。毕竟后期哦，这个工程器都是需要黄金的，你没有工程器你就不能工程，你没办法工程就没办法伤到对方经济，或者是给对方致命一击。所以就是这个遗迹是非常重要的。在这张图，哇，那来看一下这边三遗迹同时几乎要同时到家了。但是 NBL 这边只拿到一个遗迹，那还有个遗迹在哪呢？看一下，欸，最后一个遗迹在最右侧这个位置。好，那这边黑拉也已经看到最后一个遗迹在这里。哇，那这边就是四打一哦，这个遗迹那可能会很难打。好，但是 NBL 这边农的也农的差不多了，很标准哦。这边农田撒了很大片，自己轮轴时间上的时间也差不多，在这个时间上，但是。根据高手讲法，这个轮轴技术大约在35村至45村之间点会比较好，当然也是要看战况，如果战况不允许的话，可能要拖到越后面，还是要顾好自己的防守比较好。那最好是在70村到85村之间去点一下这个手推车。那黑亚这边就做得很标准，他这边村民在这个时间点就已经90村，然后已经点一下这个手推车了。所以经济来说，虽然村民上看起来是少一点，但实际上他有手推车的这个速度是会大于 NBL 的一个经济优势。好，这边僧侣过来看一下能不能捡到这个遗迹呢？我们以前都叫遗迹啦，他现在叫圣物了。我们要证明哦，我们要把以前那个征服者时代的一个名称改一下了，时代再变哦，这个名称也要变一下。好，城堡盖起来了。那城堡盖起来之后，好，这边要开始去农吗？帝王石蛋也按下了。那目前来说，我这边还盖这个造桶。目前来说，印度斯坦如果以预设对方不列颜式打工兵的情况下，很有可能会打下古拉姆。古拉姆是印度斯坦的保兵，那他是超级高远防的一个步兵单位。那我会建议他赶快去点一下这个防御。虽然他是高远防单位，但是装甲却只有两点。那远防的话总是十防而已，点到最高的话是十防，那血量是65滴血。那它的缺点就是近战防御力只有2滴而已，因为你升级两个鳞甲之后呢，这个步兵单位升级，这个近战防御也只有2，所以不列颠可能要尝试去转出装甲步兵，正在点装甲步兵。我刚刚想说怎么再点呢，
那看来他应该是有预测到黑拉这边可能会选择点装甲步兵，点这个古拉姆，所以装甲步兵先准备好。好，那这边黑拉使用自爆兵把这边的木墙炸了一个洞，但是这边却还有个洞直接钻进来，哇靠 ！MBL 这边直接血亏，没想到这边直接被钻了一个洞进来的僧侣也想要卡这个位，哇，直接卡住这个房子还盖不了，直接招降继续占这个位置。然后里面前几 B 在 NBL 家里开始四处逃窜，由于单刀血还没有好的关系，所以 TC 要来射掉这些落马是有点困难的。因为这个箭矢很容易射歪。好，那这边招降到一只村民，老头直接进来，直接被人家暴打一波。两只轻骑兵再收一村可以吗？有机会再一人一刀。搞定！哇，这边 NBL 被偷了有点多的村民了，已经被偷了三村了，那还被招降掉一只村民了。好，但是黑拉这边的轻骑兵哦，除了抓到村民以外哦，也大概知道这边 NBL 已经开始转这个双手步兵了。开始转步兵路线的话，那他这边出古拉姆可能就要先稍微缓一缓，先上到地龙时代点一下化学，可能是要出火枪兵了。因为火枪兵的话，打这个装甲步兵哦，效果是很好的。好像已经变常见兵了。但是火枪兵哦是蛮害怕长弓兵单位的。那这边长弓兵可能就是要靠古拉姆去解决。那这边控兵哦就会显得更为重要一点。要怎么绕到后面打到这些长弓兵，然后还要再先解决正面的这些常见兵哦。好像要变成双手剑兵了。那这个步兵要火枪射的话，可能可以考虑哦点一下这个印度火铳。印度火铳的话，可以增加两点的火枪兵的射程，那可以有效的去阻止对方的一个双手剑兵的一个进攻，可以直接拉甩枪，一直射一直甩，那就要来看一下能不能打出大量的一个伤害了。火枪兵的部分，好，帕学一号，黑亚马上点一下五个火枪兵的生产排程，好，狂点，那这边有三台巨型投石机直接砸掉了前方的一个建筑。这边捕猎点虽然没有火炮，但可以研发这个战狼。战狼可以增加这个巨型投石机的准度，然后也可以增加它的一个爆炸的范围，就是让它可以有个爆炸范围的伤害，就可以变成一个巨型投石机当火炮用的概念了。那确实哦，捕猎点也只能把巨型投石机当火炮用，因为没办法，它真的没有火炮，所以对付对方火炮时哦。捕猎点可以尝试用这个巨头去反制对方火炮，因为照理来说火炮是克制巨型投石机的，但是捕猎点如果点下战狼科技，你火一捡完就点，哇塞，他真的蛮听话的，哦，不是，好，点下战狼号之后就可以有效克制对方的一个巨型投石机了，因为像这种不动单位哦，基本上它命中率是100%的，啊，字面上的一个解释是这样子，但事实上的它也是 miss。我回我看过，因为我们之前在播比赛的时候，就有看到一个战狼号的一个巨头，直接狠狠打歪。我想说，我那时候还播说啊，这个巨头战狼100%，因为打掉这个巨型投石机，这个巨头没了。然后马上下一秒就给我打脸，啊，直接半血存活。所以这个越相信数据的人哦，越容易变笨蛋，就是这个概念吧。这个是什么？这是什么台词？离口离死的里面的那个台词。越相信数据的人越容易变笨，哦，就是这种概念吧。好，捕猎点这边点下了义勇骑兵的升级，就可以大幅提升攻长弓兵的射程。这边再加一点，那精锐的话还会再加一点射程，所以长弓兵的话最高射程是到12射程，但是要小心对方的火炮，火炮是要非常克制的，因为火炮射程是13哦。但这边有点工程师的关系，所以还得多一点。好，这边13射程就会有效克制对方长弓兵，但这边古拉姆直接冲了进来，想要来硬解对方的一个战狼号巨型投石机，但是还是直接冲了过来，但双手剑兵在前面阻止掉，但城堡已经掉了。哇，这边巨型投石机还在想要反击，硬拆拆得很好，很准，但是火炮也在后面反击正面的双手剑兵。想要看，但是古拉姆在控兵，想要控到后面直接去硬拆巨型投石机，巨型投石机可能要跑，但是也来不及跑，直接被戳掉了。但是对方黑拉还有两台巨型投石机，后面还有非常多火枪兵，把 NBL 大量的双手剑兵全部给射掉了。那古拉姆也顺势把所有的长弓兵顺势打掉。
NBL 打出了 GG。哇，这个 GG 来的太突然了，印度火冲才刚顶下而已哦。但是这一波很明显啊，这个长弓兵没有办法阻止，最大的原因是因为他的这个射程哦，虽然很远，但是射速很慢，而且遇到灵活的古拉姆，如果有在操控的话，双手剑臂也不好砍到，而且这边还有火炮在持续给压力哦，所以造成 NBL 这边控兵的一个手速非常复杂。他要去控巨型投石机去打后面的投石机之外，自己还要去注意对面火炮有没有到前面去硬拆自己的火的巨型投石机。但是如果你长弓兵一往前，古拉姆就往前；但是如果你长剑兵没有控的话，又被火枪射爆。所以黑拉这边的组成哦，真的确实给到 NBL 这边手速消耗太大，所以没办法挡住这一波进攻。那只要到这两个城堡掉了之后呢，基本上黑拉也是长驱直入哦，也没有办法阻止他这边进来，因为他这边主力部队全送光了，后面要去生产的话也比较困难，因为毕竟里面也没有什么射箭场可以转一些工兵啊，或者是继续转出一些有效克制火枪兵的方法，所以 NBL 这边果真打出 GG， 我觉得也是蛮正常的。好啦，蛮可惜的，这场比赛是由黑拉拿下胜利，那我们也恭喜他。好，来看一下两边的资源哦。两边资源应该是黑亚这边是赢一些的，因为他这边比较早上那个城堡时代的关系，而且他的手推车哦跟这个轮走技术、哦、都比 NBL 早上一些、哦。那由于 NBL 前期是打黑棒棒的关系，所以跳层来说是时间上确实是会慢了一些，但前期有这么多的火机，却还没有让他那么快早上城堡时代，让我有点意外哦。这是比较需要去揣摩的一件事情，因为正常来说，将近快要20只的火鸡上城堡时代速度应该不会输给 NBL 才对，但很有可能是因为出棒棒，然后操作过头，然后还要为围加，然后导致一些经济有点落后。好，那目前看起来，这边轮走技术跟手推车啊，确实哦，22分就顶下，哇，这超级早的这个手推车。好，但是后面哦 ，NBL 也慢慢补下这个手推车的时间，所以经济上来说并没有输得太惨，但是还是全输啦。啊，纵观来说还是全输，而且这边还是输了1344的一个遗迹的一个产量，这边只有44产量，这边是1344啊，四遗迹的威力就是不一样。好啦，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我们就下次再见喽。那请大家还要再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拜拜。